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巴哈图萨玛萨婆达萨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巴哈图萨玛萨婆达萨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巴哈图萨玛萨婆达萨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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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图萨玛萨婆达萨好，各位佛友，大家晚上好。在我们还没有开始今晚这个佛法分享的节目之前呢，请大家慷慨大方按分享到你们的个人面脸书主页和各大小群组我们希望说我们的分享呢，可以帮助更世间上有更多的人呢，有机会听闻到佛法。所以我们的分享呢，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如果我们的亲戚朋友如果有住在外国的话，我们也可以把它分享到他们的个人的脸书主页，希望说他们住在其他的国家也是有机会听闻到佛法。所以我们呢也希望说把佛陀的教法呢弘扬到世界各个角落，通过这个网络平台的这个助缘。所以我们的分享呢可以让佛法呢延续在这个世间，也可以让更多的人呢有机会了解到佛法。那么我们的佛教的人口，佛教徒的人口呢就不会消减，不会流逝。所以请大家慷慨大方的按分享。当我们在做这个分享的时候呢，它是一件善事。所以这种的善事呢，可以让我们的善业加分。身为一个
正当的佛教徒呢，必须要有这个分享的心。不懂得分享呢，就证明说我们的心还是很狭窄。好的东西，我们必须要拿出来分享。所以，请大家拿出一些时间，我们也在等其他的佛友进来的时候呢，所以我们再按分享。好了，现在我们要开始准备了，准备我们今晚的这个节目，所以还没有开始我们的节目之前呢，我们必须要一起来诵念礼敬三宝，然后呢受持三规和五戒，过后呢我们来一起向三宝祈求宽恕。好，现在我们大家要以一颗虔诚的心，我们一起来诵念：阿罗汉萨埵萨婆诃，巴嘎瓦波昙，巴嘎瓦昙，阿毗瓦帝咪。我尽其手礼敬佛是尊，远离尘垢的阿罗汉，正等正觉者，世上最尊贵的圣者，礼敬一拜。苏阿伽多巴伽瓦达达摩达摩那玛萨弥，法为世尊所善说，我今起手礼达摩，礼敬一拜。苏巴迪巴诺巴伽瓦多萨瓦伽桑诃桑伽那玛弥，生前为善行已到的世尊之声闻深重，我今起手礼僧伽，礼敬一拜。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三菩提萨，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三菩提萨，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三菩提萨，不但萨拉难格查弥，达蒙萨拉难格查弥，桑康萨拉难格查弥，努迪安比不但萨拉难格查弥，努迪安比达蒙萨拉难格查弥，努迪安比桑康萨拉难格查弥，达迪安比不当萨拉难格查弥，达迪安比达蒙萨拉难格查弥，达迪安比桑康萨拉难格查弥。巴那提巴达维拉玛尼悉卡巴达萨玛提阿弥，阿迪那达那维拉玛尼悉卡巴达萨玛提阿弥，卡米苏米查扎拉维拉玛尼悉卡巴达萨玛提阿弥，摩萨巴达维拉玛尼悉卡巴达萨玛提阿弥，苏拉米拉雅玛加巴玛达达那维拉玛尼悉卡巴达萨玛提阿弥，伊玛尼班加悉卡巴达尼萨玛提阿弥，伊玛尼班加悉卡巴达尼萨玛提阿弥，伊玛尼班加悉卡巴达尼萨玛提阿弥，悉地那苏伽丁仁帝，悉地那婆伽三巴达，悉地那地不丁仁帝，达斯玛悉兰维舍达耶，因戒得生善戒，因戒得获财富，因戒得大涅槃，归因此境界。三
度，萨度，萨度。啊，接下来呢，我们来一起向三宝祈求宽恕。伽耶那瓦扎耶揭谛那，巴玛迭那玛雅嘎当，阿扎央伽玛咪班迪。不离般若波罗蜜多，对于佛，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之所生，一切我今佛前皆忏悔，唯愿加倍，令暂消除。礼敬一拜。伽耶那瓦扎耶揭谛那，巴玛迭那玛雅嘎当。阿扎央伽玛咪达玛，三地地伽阿伽地伽，对于法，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之所生，一切我今法前皆忏悔，唯愿加倍，令暂消除。礼敬一拜。伽耶那瓦扎耶揭谛那。巴玛迭那玛雅嘎当，阿扎央伽玛咪桑伽，苏巴迪巴那阿诺达拉。对于生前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之所生，一切我今生前皆忏悔，唯愿加倍，令暂消除。礼敬一拜。啊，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诵念三宝功德随念经和泰国十方三宝护卫经。好，我们一起来诵念。伊帝比索巴伽瓦阿拉汉萨玛萨婆诃毗迦迦那三班诺苏伽多罗伽毗多阿耨多罗卜提萨埵玛萨拉帝萨他列瓦曼诺萨南婆诃巴伽瓦帝，如来是一位尊贵的圣者，阿罗汉，正等正觉者，明行具足，善事世间解，无善事调御丈夫，听闻是佛世尊。摩檀耶维当亚瓦帝巴南萨拉南噶沙弥。我誓愿生生世世归佛，直到体证涅槃。那提弥沙拉囊含央，波陀蜜沙拉囊瓦囊，耶帝那沙迦瓦杰那诃多蜜迦耶曼伽兰，以我并无其他归处，佛陀是我至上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意。愿我得到幸福与安乐。娑伽多巴伽瓦达达摩三地地哥阿伽帝哥耶喻巴悉哥诃巴那伊哥巴扎当毗梨达婆明哟喻帝。世尊所善说的法，现前可见无过失的，请来自看。他引导向内观，为每个知者皆能正知的。那玛耶维当亚瓦帝巴那萨拉那噶查弥，我誓愿生生世世皈依法，直到体证涅槃。那提弥萨拉那含央，那摩弥萨拉那哈朗。耶帝那沙迦瓦杰那诃多蜜迦耶曼伽兰，与我并无其他归处，法是我至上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意，
愿我得到幸福与安乐。娑婆提婆诺婆伽瓦多萨瓦伽萨诃无著婆提婆诺婆伽瓦多萨瓦伽萨诃耶耶婆提婆诺婆伽瓦多萨瓦伽萨诃萨弥提婆提婆诺婆伽瓦多萨瓦伽萨诃耶提达扎达利菩提萨埵伽尼阿他菩提萨婆伽啦耶萨婆伽瓦多萨瓦伽萨诃阿耨那呦跋扈那呦达毗那呦安迦利伽那尼呦阿耨达那钵伽羯耽罗伽萨帝。世尊的声闻声众是善行与道、真正行道、真理行道以及正当行道的即十方八辈的世尊之声闻声众，是可供养者、可供奉者、可施予者、可贺长者，为世间无上的福田。三甘耶维达亚瓦迪巴南萨拉南格扎米，我誓愿生生世世皈依僧之道，提证涅槃。那提弥沙那喃含扬，三可弥沙那喃瓦喃，耶帝那沙迦瓦耶那，阿多弥扎亚曼伽喃，以我并入极大皈依处，生起树我至善的皈依处，以这虔诚的真实意，愿我得到幸福与安乐。布拉巴拉萨弥布拉巴达古南布拉巴拉萨弥布拉达美当布拉巴拉萨弥布拉桑卡南多卡罗卡巴扬维万扎耶萨巴特萨巴索萨巴罗萨巴派萨巴格罗萨涅章来维万扎耶萨巴塔南萨巴拉邦巴万多米罗坎多苏拉坎多阿嘎尼拉萨米布拉巴达古南阿嘎尼拉萨米布拉达米当阿嘎尼拉萨米布拉桑卡南多卡罗卡巴亚维万扎耶萨巴多萨巴索萨巴格萨巴派萨巴格萨涅章来维万扎耶萨巴达南萨巴拉邦巴万多米罗堪多苏拉堪多达辛拉萨米布拉巴达古南达辛拉萨米布拉达米当达辛拉萨米布拉桑卡南多卡罗卡巴亚维万扎耶萨巴特萨巴索萨巴格萨巴派萨巴格萨涅章来维万扎耶萨巴塔南萨巴拉邦巴万多米罗堪多苏拉堪多阿拉帝拉萨弥布拉巴达古南阿拉帝拉萨弥布拉达美当阿拉帝拉萨弥布拉桑卡南多卡罗卡巴亚维万扎耶萨巴多萨巴索萨巴格萨巴派萨巴格萨涅章来维万扎耶萨帕塔南萨帕拉邦帕万多米罗堪多苏拉堪多
Ajing rasamim prabaragunam Ajing rasamim pradametam Ajing rasamim prasanganam dukharukapayak Vivanchaye sabado sabaso saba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padana sapalabhang pavandumi rakantu surakantu Pajarasamim prabhadagunam Pajarasamim pradametam Pajarasamim prasanganam dukharukapayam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adhanan sabalabhang Pavandumi rakantu surakantu Udong rasamim prabhadagunang Udong rasamim pradametang Udong rasamim prasanganang Dukaro kapayam Vivanchaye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adhanang sabalabhang Pavandumi rakantu Isang rasamim prabhadagunang Isang rasamim pradametang Isang rasamim prasanganang dukharukapayam Vivanchaye sabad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adhanang sabalabhang Pavandumi rakantu surakantu Padavirasamim prabhadagunam Padavirasamim pradametam Padavirasamim prasanganang dukharukapayam Vivanchaye sabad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adhanang sabalabhang Pavandumi rakantu surakantu Akarasamim prabhadagunang Akarasamim pradametang Akarasamim prasanganang dukharukapayam Vivanchaye sabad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adhanang sabalabhang Pavandumi rakantu surakantu 祈愿十方三宝至圣光，保佑我完全脱离一切痛苦、忧悲苦恼、疾病、厄运、危难以及冤亲债主，也保佑我获得一切财富及成就。萨度萨度萨度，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 啊，在此呢，曼爹给大家一些时间呢，慷慨大方的按分享到你们的个人脸书主页和各大小群组。
所以我们希望说，我们这个分享呢，可以让更多的佛友、法友呢，得到正法。分享呢，是一种美德，是一件善事。所以呢，当我们在做这个分享的时候呢，我们也为我们自己的善业加分。所以呢，我们在做这个分享这件善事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得到很人天欢喜与赞叹。所以在此呢，蛮爹给大家一些时间哦，再按分享。如果大家还没有做这件善事的话呢，现在呢，去把握住哦这个时间，再做多一件善事。好，来啊，各位佛友啊，大家啊，晚上好。啊，蛮爹还没有开始与大家分享佛法之前呢，啊，蛮爹在感恩大家在这个时候呢，啊，抽出你们的宝贵的时间啊，来看我的这个直播，无形中呢也给力支持我，继续有这个心呢，在面子书呢开直播与大家分享佛法。所以你们的支持呢，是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所以你们今晚呢，除了自己，花出你们的宝贵的时间来看 Monday 的这个佛法分享，所以呢，如果你们也是有按分享，把 Monday 今晚的这个弘法呢，分享出去呢，那么你们也可以，也给自己为也给也为自己呢做了一另外做一件善事，因为分享是一件善事嘛，好，尤其是好的哈，所以呢，你们的分享呢是非常扮演重要的角色。可能我们会认为说，哎，我的分享啊，我可能会没有人去听啊，但是这个问题呢，其实不在于我们这边。哦，尤其是当我们在做某一件善事的时候，哦，我们只是做回给我们自己，提升我们这个善业罢了。那么我们把这些好的东西分享出去，那么对方他们要不要接收呢？那是他们本人的问题呀。所以在佛陀的教法里面呢，如果我们做善事，啊，或者是做坏事的话，哦，如果没有对方再接受，那么这个果报呢就会弹回来，然后呢，我们自己会得到那个果报。所以，在巴利经典里面呢，我们也是有看到，当时佛陀在去托钵的时候，经过一个道岩，然后呢，当时有一个农夫。然后他看到佛陀啊，没有做什么事情，哦，吃饱好像没有工作做，而他们本身呢，自己要做到半死，晒太阳淋雨去种稻，哦，然后呢，他就跟佛陀说，哦，他好像在讽刺，哦，在看不起佛陀，什么东西都不做，只会一直向人家乞讨食物。那么呢，当时佛陀呢也没有生气。哦，当佛陀被这些人辱骂的时候呢，
然后佛陀也没有生气，所以佛陀也是有向跟他解说，哦，有跟他们解说，他其实他关于在我们出家修行者，我们所做的工作跟你们在家人是不一样的，哦，所以今天如果我们不了解佛法的话呢，可能很多人会认为我们出家人好像社会寄生虫，哦，好像什么东西都没有做，吃饱睡觉，吃饱睡觉。哦，但是他不了解我们出家人的任务是什么，哦，所以如果我们今天有了解佛法的话，那么我们肯定看到一个出家人的他们所过的出家生活呢，我们不敢去毁谤，不敢去辱骂他们，哦，因为我们了解出家人有出家人的任务，哦，他们有他们的生活，哦，所以我们也不要去管，不要去插手管他们的。管他们的闲事啊，哦，所以当时佛陀也是有跟对方，哦，骂佛陀的那些人，他们佛陀有跟他们说，如果今天你买食物请人家吃，如果人家不接受你的食物，那么这些食物你要怎么办呢？所以对那个在家人呢就跟佛陀说，如果对方不接受我的食物，那么呢我就要自己吃回去哦。那么佛陀就用同样的道理跟他讲，今天如果你辱骂我，哦，你再诽谤我，再批评我的话，再讲我的故事的话，那么我今天不接受，那我不接，今天不接受你的这些不好的行为，不接受你的辱骂，那么呢，这种的业，那么你自己要去承担咯，这种的业你自己吃回去啦，哦，同样的道理，我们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今天我们所做的善事，哦，那么呢，我们只是尽我们的责任去做啊。那么呢，我们做了以后，哦，对方要不要听，要不要接受，那么我们就不是我们的事情了。哦，我们只是做好我们自己的责任，做好我们自己的本分，哦，我们就把我们自己的善业提升啊。那么我们就完成我们的责任。就好像今天，哦，我们开直播，哦，在这个。借用这个脸书的这个助言，那么呢，我们只是开直播，我们只是把我们所了解的佛法分享出去，那么呢，有多少人会来听呢？有这多少人会去了解？那个不是关我们的事情了最少我的责任已经做完了哦。那么呢，接下去呢是那些对方那些听者的责任他们有没有去做这个责任呢？去听闻，去了解。这个是你们的责任了，OK？所以很多时候，我们真的是不能在乎我们不能很去在乎对方要不要去接受我们所说的法哦。就好像今天你们今天如果你们拿早餐或者是拿午餐来做供养给我们出家修行者，那么呢，你所拿过来的食物呢，那么呢，我们要不要吃呢？就是由我们自己去决定了，哦，所以呢，你也不需要去插手去管，哦，你也不需要去烦恼，我今天我拿这么好的食物，我用心煮的食物，满天没有吃我的，哦，所以他会很懊恼，很痛苦，所以他开始起不好的心，听懂吗？所以在槟城呢，我自己，我们本身呢，我相信其他的门店他们也是会遇到，哦，一些信徒他们有这样的心态，听懂吗？哦，所以他们一直认为说，我这么辛苦哦，拿食物过来给你，甚至有一些他们认为说，我这么辛苦哦，煮一餐，煮好吃的一点给你吃，你都不拿我的食物，哦，只是拿一点点，我希望你吃到完，但是我看到的你只是拿一点点，所以他们开始就起不满的心了，哦，但是他们根本都不了解，哦，他们根本都不了解说，你今天你的责任是拿食物给我们吃。哦，那么呢，我们吃多少是由我们自己决定嘛？哦，因为一个人的食量有限的嘛，哦，所以如果我们希望说，要把所有的食物吃到完，那么我们不是饿死，到最后不是饿死，反而是饱死。哦，因为你们没有做过出家人，可能你不知道我们出家人有我们的痛苦啊，哦，我们也有很多东西，我们也不能跟你们解说。对吧？也不能跟你投诉，
哦，所以有时在弘法方面的时候呢，我会跟你们分享一下我们出家人的那种感受，我们所经历的，清楚吗？所以呢，这么多年来，那些信徒他们每次拿早餐过来，或者是拿午餐过来呢，而且他们不只是拿一样东西，懂吗？有一些真的是很发心的，他们会最少三样东西，三样食物，甚至有一些更会拿的更多，拿五样食物。所以呢，我们一个人，各位你想看我们怎么吃啊？如果我们要每个人的食物都吃到完，那你说我们怎样吃？我们怎样继续生存呢？我们是饱死嘛，对吗？所以在这边呢，我只是要借用今晚的这个因缘呢，跟你们大家分享一下，给你们知道，你们要去布施，去道场布施，尤其是你要布施去任何慈善团体去做布施，你的责任呢只是去做布施，记得吗？你的责任只是去布施。那么呢，你布施过后呢，你就不要去烦恼了，不要去烦恼你所布施的那些东西，对方有没有用啊？对方有没有吃啊？这个不是你的问题啊。你最主要的，你将你所要布施的东西，你布施出去，然后对方接受了。那么那时候呢，那个因果呢就开始操作了，听懂吗？因果已经开始操作了，所以你也不需要去烦恼，不要去烦恼我们，接受者呢有没有用你的东西，或者是有没有吃你的食物，这个不是你们的问题了，听懂吗？而且我们个人都知道嘛，我们所用的东西，或者是我们吃的食物，都是有一个限度的嘛，并不代表说我们一定要吃嘛。记得吗？所以这个道理你们要清楚了，最重要就是说，你去的道场布施了以后呢，你就法喜的去布施，高高兴兴的去布施，高高兴兴的去回来就可以了。所以今天我有时候呢，有时候啊，我喜欢借用我所看到的，从我佛友的身上啊，或者是从我自己的身上啊，包括我自己的亲人呐，我会借用他们的那些错误的行为，来跟你们解说，让你们了解，他们的那些错误的行为，是让我们必须不要跟随，如果我们有同样的错误的行为呢，那么呢，我们必须要改善，要改善。所以有时候呢，可能你会认为说，Monday 啊，有时会用某某人呐。或者是会用 Monday 的某某某的亲戚，包括有可能有时我会用我的父母亲的，那些行为来做一个例子的话，可能你们会认为说，我 Monday 呢会在批评人呐，Monday 会在诽谤人，会是在诽谤他们呐。其实你们是有错误的见解，各位，错误的见解。我们讲经的时候，尤其是我们在讲法的时候呢，我们必须要引用。我们必须要引用我们本身的善的行为，或者是不善的行为，或者是我们的身边的人，包括我们自己的佛友，包括我们自己的亲戚，我们是引用他们的那些善的行为，或者是错误的行为来给你们了解，来给你们了解那些他们的行为呢？是善还是恶罢了。我们没有说有意要批评他们，要诽谤他们，所以你们千万千万你们不要误解，清楚吗？今天你们未曾是说法者，今天你们未曾是说法者，所以你们不知道哦，你们不知道，只要你们会认为说，我与 Monday 引用某一个人，引用 Monday 自己的亲人来做一个例子的话，你们就可能会误会说，Monday 为什么会讲把自己的亲人的这些不好的短处宣扬出来，听懂吗？你们可能会误解，其实我们不是在宣扬他们的错误的行为，我们是让借用他的那个行为来给大家知道，这就是佛法活生生的一个佛法，给你们知道。所以呢，有时我们得在讲某一个行为关于到不善的，关于不善的时候呢，你们不要对号入座啊，你们真的不要对号入座，尤其是呢，我根本对你们不认识。今天目前我看到的，在看我直播有134个。有134个，最少啦，有120个我不认识的，所以你们的全部的名字出来呢，你们
有很多人打沙戮啊，有喝掌啊，有跟满地说晚安呐、啊，哦，这些呢，我看到所有的名字呢，可以说我都一般上都不认识的，一般上我都不认识的。我所看到的，我所认识的那些佛友，哦，都不超过十个，都不超过十个，所以100多个里面，哦，完全不认识。所以有时我在讲到某一个行为是不善的时候呢。哦，刚好你认为我在讲你，这个是你自己对号入座罢了。其实呢，当我们在指出，当我们在引用某一个人的这个不好的行为，或者是当我们在讲某一个不好的行为的时候，我们的动机是要让你们了解这是不好的行为。所以，我们今天说，我们是学佛者，我们是修行者。当我们了解哦，这个曼迪讲，这个是不好的行为，说我必须要改掉。我必须要改掉，记住吗？如果今天我是面对面跟你说，哎，安迪啊，这个行为是错误的，你是否能接受呢？你是否能接受？如果我是面对面啊，来指出你的这个错误的行为的话，你是否可以接受呢？大致上的人呢，很难接受了。哦，尤其是当我们面对面的时候，我们说。哎，安迪，你这个是错误的，是不对的时候呢，你会能接受吗？大致上不能哦，清楚吗？所以，包括我们自己的儿女也是，哦，很多时候为什么我们要骂我们的儿女，要骂我们的要打我们的儿女，因为我们认为他的那个行为是错误的，清楚吗？就是因为我们认为他的行为是错误的，所以我们就会用不，我们会比我们一般上都会用比较粗鲁的方式呢，哦，来对峙他这个错误的行为。所以呢，很多时候我们就是用骂啊、用打啊这种的方式。为什么我们要用这种的方式？我们希望说我们的儿女了解、领悟。他们的那个行为是错误的，所以通过我们的骂，通过我们的打，哦，他就会改善他的行为了。这是一般上在世间上的人的用法来对治某一个人的错误的行为。但是往往呢，我们看到的是什么？我们自己的儿女一般上都是不能接受的嘛，对吗？所以，我们小的时候，我们一年级、小学的时候，啊，我们是没有办法咯，接受咯，给父母亲骂，给父母亲打，给老师打，给老师骂是很正常的。因为我们为什么我们会做错，就是因为我们不懂啊，就是因为我们还是有无明嘛，没有一个人一出生就有智慧就了解，除非你是佛陀在世哦，啊，就像好像悉达多太子这样。啊，悉达多太子他一开始出生的时候，一出世了他就懂善与恶了，他已经有那个智慧，但是他得到的这个智慧是无始以来过去是他修了很久，他才有那个智慧。但是一般上我们没有修到这么好的阶段嘛，所以我们自己很多时候呢，我们也不知道对与错了。所以尤其是当你我不相识的时候，哦。当你我不是亲戚的时候呢，我们看到你的那个不好的行为、错误的行为，你看到我的不好的行为、错误的行为，你也不会说直接开口跟我们讲嘛。如果我们懂得那个方法比较温柔的话，那么我们就会好声好气去跟对方讲，啊，那么可能对方可能还能接受。但是，一般上我们都不会有这样温柔的这颗心去指正、去纠正某一个人的错误的行为、不好的行为嘛，对吗？所以很多时候，我们就是我自己呢，以我自己来说，我是知道不简单。你要指正一个人的错误，你要纠正一个人的不对的行为，你是自己要真的是要真的要很有勇气。你真的是要很有勇气，你才
敢敢去纠正指出来对方的错误的行为。如果对方能接受，那么他就会改变。如果对方不能接受的话呢，他就跟我们拜拜了。所以我自己在身上也是有很多这样的例子，所以我有时拿出来跟你们分享，给你们知道对方的那些态度，面对人家指正的时候是怎样的。其实在佛教的经典里面，我们也是看到很多时候呢，佛陀在讲到某一个不善的行为、错误的行为，他也是引用他本身的弟子啊，他也是引用很多他本身的弟子的行为。有时候呢，佛陀还指名道姓，说某某某某比丘怎样怎样怎样啊，他也是引用啊。不然的话，如果我们没有引用我们的朋友啊，或者是没有引用我们所认识的人的那些错误的行为，那么我们要怎样去跟你们解说？听懂吗？那就好像这个佛友听了就马上就不高兴了咯，马上就有一个红脸就给我看啊，这个就是你各位你认为对吗？当我在讲这些真理的时候，他马上就给我们看红脸，马上就生气了，看到吗？这个是错误的行为嘛？各位你们自己有机会你去看他是不是他的这个行为对吗？你自己去认为他现在所给我看给我们看的这个红脸，你认为是对吗？所以这种的人，如果你当面去指证他的错误的行为，你说他能接受吗？你说他能接受吗？他根本都不能接受啊。而且我对这个人都不认识的，我只是这样跟你们讲，他马上他的那个嗔心，那个火就来了，无明火就马上来了。所以你们看到他的脸，看到吗？你们大家看，有吗？看到吗？他的那个红脸。所以这就是给你们看咯，当一个人听到某一些话他不喜欢听的时候，他的嗔心就马上浮起来了，只是他现在他不能当面骂我咯，所以他只有给我看红脸咯。所以这种的人，如果他是学佛了十年二十年三十年呢，你说他的这个学佛三十年得到什么？得到什么境界？修到什么程度呢？根本都没有，根本还是一个零，听懂吗？所以我时常跟你们大家讲，我们在讲经的时候，其实我们是要让你们知道，是在给你们很清楚的一个了解，善与恶的行为是什么，就是这样罢了。所以如果你们也能听，那你们就很快就被改善，所以你很快你就会成为一个很好的人，所以你的毛病就会越来越少。那如果你不喜欢听我们讲的经，你不喜欢我们讲出你的弱点，你的不好的行为，那么呢，我跟你说，你学佛到五十年到你六十年也是没有用的。摆明就好像我们出家人这样，不管是在家也好，出家人也好，在家人也好，如果我们只是动不动我们就生气，只要听到某一个人讲一些话我们不喜欢听，我们马上就生气，那么我们入这个佛门是为了什么呢？各位，我们入佛门是为了什么？你们自己去思维一下，到底佛陀教我们修什么？就是要把我们这些不好的心灭除掉吗？所以有时候我们想要知道我们的修行到什么程度，很容易的。当我们听到我们不喜欢听的语言，不喜欢听的话，或者是当我们不喜欢看的东西，看的那些人，那我们马上就生气，我们马上就不爽，那我们学佛学到哪里去呢？各位，我们学佛学到哪里去呢？还是一个零咯。
所以很多在经典里面，我们也是有看到很多那些出家人穿袈裟，穿到最后死后下恶道啊，也是有啊。他们不是说每一个出家人哦，死后都会往生善道啊，不是啊，在经典里面还是有很多啊，很多这些典故，我们看到连出家人。死后也是往生恶道，为什么？为什么会这样呢？他只是穿起这个袈裟的时候，他没有修行，没有去改善他的这些污染的心，没有灭除他的污染的心啊。所以他呢，就好像普通一个人咯，就好像普通一个人，然后呢，就造了很多不好的业，尤其是他的那些污染的心没有去灭除。所以离开这个世间的时候呢，也是带着污染的心去投生，所以死后呢就往生恶道了。更何况你们在家人，你们在家人不是更惨？在家人都可以修得不好，都可以往生恶道，那么你们在家人也不是更惨，对不对？所以从你们的留言，从你们按的那些什么，我们叫做 emoji 啊。我就知道你们的修行的程度到哪里了。虽然我不认识你们，虽然我不认识你们，所以有一些他们修养好的，哦，他们按的都是啊 thumbs up 给我咯，啊 thumbs up 啊，爱心啊，听懂吗？啊，赞叹的啊，这些人呢，他的修养就很好。虽然可能我讲的法可能有刺到他们的心。啊，可能他们也是听到，哎，曼德又讲我了，啊，曼德又讲我了，我来认识你咯，你自己对号入座。我当你认为我在讲你的时候，各位，我只能跟你说，你是有这个毛病，你是有这个毛病。如果当我们在讲某一个不好的行为，啊，如果你没有这个毛病的话呢，你就不会跳了的，你就不会生气了的。如果你有智慧的话呢，你会给我杀戮，啊，你会赞叹，哦，曼德感恩你，指出给我知道啊，我现在有这个毛病，哦，原来是按错是吗？啊，还好啦，你就知道，你知道你会做错，你会知道你做错。OK 咯，当你在做错的时候，你不知道吗？然后呢，当我们在跟你讲错的时候啊，你马上觉悟了，你马上领悟到说，哦，曼迪说，哇，这样就不对，马上你就知道你的错，所以你很快你就啊，再跟曼迪说抱歉，你 OK 咯，就证明说你这个人还可以被救。还可以被度化，因为你已经可以接受你的缺点，啊，你已经可以接受你错误的行为，啊，所以不错啦，所以 OK 咯。既然你认错，说那是你是按错，那 OK。所以有很多佛友呢，也是在后面哦，他们也是有跟我说声。很抱歉，有时候呢，他们是无形中按到那个红脸，啊，不是有意的，这个我可以接受。所以为什么每一个直播，哦，当我下播的时候，我去看的时候，我有看到每一个差不多每一个直播都是有红脸的，啊，但是呢，那些红脸呢，那些名字我都有一个记录，我都是有一个记录。所以如果只是一次的话，啊，OK 咯，因为我大约可以猜测，OK，可能你们是按错，OK，我就当做说你们按错，所以你们按一次，OK 啦，我就没有去在乎。那么如果连续每一个直播都是你的名字在按红脸的话，这个就是你的问题了，OK，啊，这个就是你有问题了，啊，但是很多时候呢都是没有问题的，都是真的啦，我还是真的接受说按错了，说 OK 啦。听懂吗？啊，所以如果你知道错就很好。所以
所以呢，有时候呢，当 Monday 在讲经的时候，包括如果你各位啊，我在这边只是提醒你们大家哦，你们不要只是听 Monday 讲讲法罢了，OK？ 你不要听 Monday 讲法，你可以再花一些时间去听其他的 Monday 讲，所以你可以做一个比较，然后其他的 Monday 讲法的时候呢，是否也是像我这样，也是在讲人家的缺点，在讲人家的优点？就是讲罢了，你去做一个比较，看看是否我讲经的时候呢，是否是在批评人还是在攻击人？啊，你自己有你去听，你自己去听听他们对讲，看他们讲的是一样吗？其实听来听去，我自己也是有听啊，我自己有听的，也是听其他师傅讲经的，啊，包括我自己的师傅，我一直也是花很多时间去听，我听来听去。其实他们也是告诉我们，哦，什么是不善的行为，什么是善的行为，就是这样罢了。感觉上好像没有什么感觉上好像没有什么东西可以学。听来听去就是哦，这个是不善，哦，那个是善。虽然说我们感觉上没有什么，但是呢，会自然而然的会让我们对这些善行跟恶行呢，有更深的了解，有更彻底的了解。所以我时常跟大家分享，就是说，如果我们很精进努力去了解佛法的话呢，我们会改善我们很多不好的习气的，我们会改善我们很多不好的行为的，我们会改善我们很多不善的行为的，反而。我们还会提升，我们还会提升我们的这些很多善的行为，善的身行，善的口行，善的心意行，身口意嘛。所以一个人闻法越多的话哦，你会很少在他的身上找出毛病的，真的。这是我个人，我也是有注意我的佛友，哦，他们时常有接触。哦，他们有来做早餐布施，有来做午餐布施。哦，你不要以为说哦，他们来做布施啊，我们什么看不到。其实我们也是，我们已经有那个，我们有你自然而然，我们有那个专注力、注意力。这个不是我们故意的哦，各位。所以你来接近曼爹的时候，你不要紧张，懂吗？啊，你不要听曼爹说，有我曼爹会注意我的行为，我们都会观察我的行为，这个你不用担心，听懂吗？你不用担心，这个是我们自然的一个反应来的，因为我们自己本身了解佛法，我们看了解佛法很深嘛，所以善与恶的行为呢，我们非常的了解，啊，我们懂得也比较多，所以当某一个人他来接触到我们的时候呢。哦，自然而然会给我们观察到、觉知到，哎，他这个行为是错的，哎，他的那个行为是善的，所以自然而然他会给我们知道了。所以那些佛友哦，他们真的是，有听闻到，尤其是有听闻到原始佛陀的教法的时候，这种的人呢，哦，他们的那些不善的行为哦。会比较少，不是没有，会比较少咯，会比较少咯，不是说没有的嘛，没有就不得了咯，已经是圣者了。但是他比一般的人呢，哦，那些不善的行为呢是比较少，比较少，反而那些对佛法没有什么了解的，所以这种的人呢，你会发觉到他的那些。不善的行为呢会比较多，会比较多。所以呢，所以我们接触这个人的时候哦，他的那些不善的行为比较多的时候，各位我只能跟你说，你接触他的时候呢，是一种压力来的，真的是一种压力。所以呢，跟这种人在交谈的时候哦，我们真的是要很有正念的。哦，真的要有很有正念，因为我们不知道这种的人哦，哦，有时我们讲的话哦，他会扭曲我们的含义，懂吗？他会误解我们的含义的，你知道吗？很可怕的，那么这种人，我自己本身也是有遇到的，你知道吗？所以这个就是一个经验，让我一直在学习中咯。所以呢，
我们出家人所遇到的这些人，什么人都有嘛。我时常跟你们说，我们遇到的人呢，种种的人，他们的心态、他们的态度啊，我们已经了解很多啊。所以我们现在要、哦、现在我们变成我们自然而然，我们会看人的，你知道吗？真的变成自然了、哦，我会看人的。所以在经典里面呢、哦，我们也是看到哦，佛陀本身他也是，他可能他本身也是，他知道一个人来找他的时候呢，他就知道是什么目的有的，他知道了很清楚的。有一些不是通过他，因为他有神通，不是，因为他佛陀本身接触的人也不少啊，说什么人他都知道嘛。所以一个人的修行到哪里，佛陀也知道的，从他的身口意行为里面你就知道了的。所以就像孩子这样，就像小孩子这样，哦，你一接触到小孩子的话，你知道啦，你能要求什么东西呢？对一个小孩子的身口意行为，你能要求到他能做到多好呢？对不对？啊，所以对小孩子来说呢，然后对我本身来说，我也没有什么要求太多，所以很多时候那些佛友他们把他的孩子啊，很小的孩子啊，还是小学啦、啊，或者是有些幼稚园啦、啊，带来我们的佛寺的时候，那么你能要求他怎样呢？要求他静静的不谈不动吗？那是不可能的、啊，对不对？不可能的、啊，还小孩子嘛，对吗？尤其是他已经来惯了，他已经习惯来到我们这个地方的时候呢，他好像把他当做是他自己的住所了嘛，所以他跟那些佛友都很熟了嘛，所以你叫他做静静应该是很难吧，对不对？所以当他不做静静的时候，你能做什么？对吗？你要大声骂他吗？要打他吗？不是啊。那我们只能小声小气劝他啊，静静乖乖啊，他听就听，他不听你也没有办法的，对吗？所以小孩子因为他没有听经文法嘛，他不了解嘛，哦，他的智慧有限，所以他不会分别善与恶嘛，所以他时常被他的那些心控制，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这样，都被我们的心去控制。所以你能要求到，你能要求我们到什么程度呢？所以如果一个人没有真正的去了解佛法，然后呢又没有禅修，哦，又没有去修禅的话呢，你能要求他能做到多好呢？这很难嘛，对不对？所以呢，了解佛法加禅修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今天我们也是看到很多人，可能你们也没有遇到，我自己也是有遇到佛友，他们也是会跟我，分享啦，他们也是会跟我分享说，他们知道，哦，他们也是有听闻佛法，但是听闻归听闻哦，遇到逆境的时候他又不能哦，他又没有办法控制他的心哦，他懂。很多道理他都懂啊，不能生气啊，要看开啊，要放下。他懂，但是遇到那个因缘来的时候，他就不能做到了哦，他就做不到了哦。所以他问曼迪怎么办呢？怎么办？你有禅修吗？有啦，偶尔去做咯。那个啊，如果是这样的话，各位就很难喽。我在这边更慎重的跟大家解说，如果我们没有禅修的话，没有精进去禅修的话，我们是完全没有办法去主宰我们这颗心的，没有办法。你们有去修禅的人，你们知道，你们自己有一个很，如果你们有修禅，你就知道你有一个经验，你了解，很清楚的，你了解，你要控制你这个心，不
不是说一两天的嘞，不是只是说一两天你就可以主宰了你的心了的吗？只要我们还没有修到禅定的境界，我们根本是很难很难去主宰我们这颗心的。所以各位，你们今天如果有去修这个禅修善法的话，你不要一直抱着很大的期望说，哇，我现在做，明天我就要有很好的成绩，那是不可能的。尤其是如果我们过去是没有继续修这个禅修善法的话，那么你这一生你要开始一修，你要有很好的成绩，那个是天方夜谭了，那只是天方夜谭呐。所以呢，今生我们在修这个禅修善法的时候呢，是否能很快得到进展呢？这个有时候呢，它跟我们过去是有关系的。如果我们过去是有修的话，一直来有修的话，那么我们这一生我们修，我们的进展就比较快了。如果我们过去是没有修的话呢，各位，我们现在是从开始的嘛，从零开始。所以各位，你想看呐，我们需要花多少时间？而且呢，要主宰我们这颗心哦，受到我们完全的控制哦，各位。不是这么简单的喽，所以今天如果你在修这个禅修善法的时候哦，你还是没有办法控制你的心，去注意某一个目，去注意你所要注意的目标呢，各位千万千万不要灰心，千万千万不要灰心，那个是一个很正常的过程。所以你不要因为说，我也蛮听说修禅啊，有什么什么境界。那个是曼谷的境界，那个是圣者的境界，那个是佛陀的境界。你今天还没有办法去主宰你的心，控制你的心，就证明说你所下的功夫还不够，你所花出的时间，你花出的精进，还没有达到高标准的程度。所以你自己问一问你自己，每一天你花多少时间在修这个禅修善法？如果你要很快的进展的话，各位，如果你要在禅修方面有很快的进展的话，你必须要参加禅修营，必须要去参加进修营，你必须要放下很多你在家的那些事务、责任，而完全去某一个道场去完全去修禅啊！如果你能花出这样的时间的话，那么呢，你在禅修方面呢就很快就有进展了。不然的话呢，你一天做一次半小时，不到一小时，明天又做一小时、半小时，各位，这个要很长的时间哦。这个是要很长的时间，你才有办法把你的心受，把你的心控制住。所以今天你如果你没有精进的在修这个禅修善法的话，你遇到逆缘的话，哦，你马上就发火的话，那对我来说，我只能跟你说，那是一个很正常的现象来的咯，听懂吗？那是很正常，所以你也不要灰心，你也不要灰心，那个是很正常的现象来的。所以很多时候，我们遇到，尤其是我们出家人，我们也是会遇到很多逆缘的嘛，对吗？有很多逆缘的嘛。所以，当我们在遇到逆缘的时候，重点就是在这边，看我们的这个禅修功夫到哪里哟。重点看我们自己本身，我们的禅修功夫到什么程度。如果我们的禅修功夫，修到很好的话，那么呢，我们的心呢就不会被我们所面对的这些逆缘呢影响住。所以你真正一个人的这个禅修好不好呢？你要接触它，你要接触它，然后呢，你要观察，观察它遇到逆缘的时候，你看它的反应是什么？
你要看他的反应是什么啊，从那边你就可以知道喽，他的这个禅修到什么程度。我们生死在这个生死轮回里面呢，各位请记得，请记得，我们不可能不会面对逆缘的，差不多每天我们都要面对逆缘的，除非我们没有六根喽。除非我们没有六根哦，所以好像前天是吗？前天我再开另外一个直播，拜几啊？拜五，拜五我再开一个直播，啊，里面有一个佛友问到一个问题，他说：“师父，我们的嗔心怎样才会升起来？”因为我在直播里面我是没有看到他有问这个问题。所以我下播了以后，我去看所有的留言。哎，我看到有一个佛友有问这个问题，他说我们的嗔心，哦，为什么会升起来？为什么会升起来？啊，这个就是跟禅修有关系哦，跟禅修有关系哦。如果你是有修这个内观禅修法的话呢，你就会看得很清楚哦。你就会看得很清楚，为什么，在什么条件之下、因缘之下，你的嗔心会升起来？各位，你们大家懂吗？这个呢，如果你要了解这种法的话，你的嗔心什么时候会升起来？什么条件之下会升起来？各位，你必须要去了解这个十二因缘法。啊，你必须要对这个十二因缘法有了解，你才可以知道你这个嗔心，啊，为什么会升起来？啊，我们现在每一个人还没有解脱嘛，对不对？我们还没有修到四果罗汉的境界嘛，OK？所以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有嗔心的嘛。哦，嗔心就是无明火了，无明火生气了，哦，尤其是在这个世间上了，哦，在这个世间上了，差不多每一个人你去接触了，他们都会跟你说他的脾气很臭，哦，他的嗔心很重，啊，大部分人都会感觉，他们知道，哦，脾气坏啊，嗔心重的人，差不多每一个普通的人都会有。除了最少达到三果的境界，达到三果的境界呢，他虽然还有嗔心，但是他的那个嗔心的力量呢，已经起不了作用了的。为什么我会说达到三果境界，我们的嗔心呢，哦，是没有办法产生作用，是因为修到三果境界的那些圣者呢，他们已经有禅那的境界了的，啊。他们已经修到有禅那的境界，所以他们虽然是说，他们有两个境界咯。第一个境界就是他们已经修到三果圣者的境界，他们准备脱离生死轮回的哦。然后另外一个境界，他们有的就是世间善法，就是禅那的境界。所以就是因为他们已经有了这两种善人法，然后他们已经修得很好。所以，虽然他没有嗔火，但是他的嗔火呢，已经起不了作用了。哦，那完全没有火的话，那个就是要到四果，要到四果。但是对我们普通人来说呢，哦，对我们普通人来说，没有禅那的境界，也没有圣者的境界，这个也是要看我们个人在禅修方面呢，修到什么程度了。所以我时常跟大家分享，就是说，虽然说我们还没有修到出圣者的境界，或者是禅那的境界，我们也是有火，我们也是有无明火，我们也是有嗔心，清楚吗？不是说没有的嘛，不是穿几袈裟就没有的嘛，不是说你学佛30年、40年、50年，哦，或者是说你是佛教的大布施主，很会做布施，每一次布施都是算钱、算钱、算钱的那种。并不代表你没有嗔心，懂吗？有，布施不能
不是不能把协助我们灭除贪嗔，不能协助我们灭除嗔心的，知道吗？不能的，知道吗？要灭除嗔心呢，只有通过禅修。你必须要有通过禅修，你才可以有办法把它那个嗔我呢，一直压，一直消减，一直消减，一直消减的，知道吗？所以，如果你今天没有走上这个禅修的道路，你没有去修这个禅修上法的话呢，各位，哦，你的这个嗔心，哦，它的那个力量还是很强，还是很强。所以你不要说你不没有的嘛，如果你没有遇到逆缘的话，肯定没有啦。就好像说我们没有遇到任何一个人，包括你我全部。没有遇到逆缘的时候，肯定没有嗔心升起来啦。但是如果我们遇到逆缘了，我们看的什么东西不顺眼，然后呢，我们听听的话不顺耳，然后我们鼻子嗅的味道不顺鼻，然后我们刺到的时候那个味觉不适合我们，然后我们身体所触到的不适合我们，那个肯定担保我们的嗔心一定会升起的啦。听懂吗？所以这个道理我们要很清楚，每个人都会有的，只是说当我们这个嗔心升起来的时候呢，是否我们有那个能力、有那个本事去控制它，没有给它爆发，还是只是给它燃烧自己罢了？哇，自己心里面很滚、很滚、很滚，但是呢，我们没有采取行动去报复，我们已经没有去跟他争吵，也没有跟他去吵架，没有跟他去打架。没有，但是呢，我们自己还是被这个无明火一直烧，一直烧，一直烧。那么要烧多久呢？要被这个无明火烧多久呢？这个就是看我们禅修的功夫咯，有没有办法去控制它，不要再去想那件事咯。比如说今天我被人骂了，OK，我今天被人骂了一句，哇，那个句话，哇，伤到我的心，很痛很痛，所以我很生气，我很讨厌他。但是我们今天是有修禅的人，我们看到哇，不爽了，我们控制咯。所以你骂我，你讲也好，我不会跟你搞对立，我也不会去报复的咯，听懂吗？我不会说你做我初一，我做你十五，不会的。或者是我去找降头师下降给你啊。或者是我去打小人，揍死你啊！我们不会去做这些恶行的啊，我们不会的。但是呢，我们知道哦，现在这个嗔火在燃烧着我们，在燃烧着我们。所以，因为我们知道嘛，所以我们有禅修啊，我们知道它升起来，然后我们关注它，关注它。我们的嗔火为什么不能熄灭呢？我们的嗔火为什么不能熄灭？就是因为我们这个想，我们没有去阻止它。我们没有去阻止那个想，清楚吗？所以，我们禅修，我们如果掌握那个禅修的方法，掌握它的技巧很好的话呢，我们就是有办法把那个想呢停止着，把它停住。所以我们的想没有再继续想那个问题的时候呢，那么我们的嗔火呢就开始就不会再升起来了。只要我们一想，我们的火就来了，一想我们的火就升起来。这个就是你在修内观禅的时候你会看得很明的。只要你有办法控制你那个想，没有去想那个问题，没有去想那个逆缘，你会发觉到，哎，你的那个嗔火就没有了。所以我说禅修为什么这么重要？OK，以前在其他道场都有人说不可以在家独自禅修会走火，请问蛮对，这是误解吗？这个是非佛说。那个讲的人呢，是完全对这个佛法没有了解，所以他会说在自己在家修行的话会走火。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各位，你们全部在家人不能修这个禅修三法流，全部要出家流了，对吗？因为根据他的说法，你们全部在家人如果在家自己修，你们会全部走火，那么所有住在家人都不能修禅流了。
全部走火流了。所以你们要解脱要修禅，你们全部要出家，是不是这样讲啊？是不是这样讲？在佛陀时代的时候，很多在家人也是修道成功了，有啊，在经典里面也是。所以你说他们走火吗？你对这个查修善法那个怎样来修，你必须要很清楚的去了解，那才是重点啊。如果你蛮修狭念，乱乱修，然后呢你又带着迷信，那么你肯定是走火了，你肯定是走火的。你要禅修，你要修这个禅修善法，你要清楚你的目的是为了什么，你的目的是为了什么，你的重点在哪里，这个很重要啊，这个很重要啊。很多人他们不了解，他们修禅，他们的目的要得到神通，要看到某某，要看到想要看到什么什么神，什么什么佛。如果是这样的话，这种人肯定走火了。我曾经跟大家分享过了的，这关于这个禅，当我们在修的时候，在那个过程中，我们在修的时候呢，所以我们的这个身心都会有很大的变化，我们的四大，尤其是我们肉体，会有很多的变化的。所以如果我们不了解的话，所以我们会误解，我们会，如果我们又有迷信，所以我们呢会胡思乱想，我们会想乱乱想，想到好像有的没的，又好像想到好像有那些东西来了。所以当你有不对的这个想法的时候，那时候呢你就开始越想越糟了，越想越恐怖了，清楚吗？然后那时候你就胡思乱想了，胡思乱想的时候呢，那时候呢你就走火了。我曾经听曼迪索瓦诺，他曾经讲过，因为在他的禅修法，他在讲到这个禅修啊的时候，他有讲到有一些他们怎样走火呢？第一，他对佛法不了解，可能他对禅修也不是说很正确，有很正确的了解。所以他在静坐的时候，然后呢，慢慢他的心就会沉下来嘛。各位，如果你有静坐的话呢，哦，你也是会有这样的感觉。所以你如果你很精进努力在静坐的时候，你的心没有杂想的时候，慢慢慢慢你的心会沉下来的。所以你的心，哦，没有胡思乱想的时候，那么你的心呢，就开始会看到你过去所看到的东西会浮出来了，清楚吗？现在我们没有禅修嘛，对不对？我们没有禅修，所以呢，我们的心很乱，所以有很多目标我们看不清楚的。我叫我们去观我们的呼吸，我们也没有办法观得很清楚。然后我们有一些观那个腹部膨胀与收缩，我们也没有办法观得很清楚。为什么会这样？因为我们的心还没有修到很沉下来，还没有修到很沉下来，所以我们的心呢就很乱，东想西想，乍想哦，那个想东想西，想过去想未来，所以你的心都没有活在当下，你的心都没有活在你的肉体里面呢、啊。所以你的心没有活在肉体里面的时候呢，你的心是在外面，你的肉体的外面，而且你可能去到美国，去到英国，不知道去到哪里。所以当你的心不在你的肉体的时候呢，你怎样可以观到你的呼吸很清楚呢？你怎样可以观到你的这个腹部膨胀与收缩很清楚呢？甚至如果你是念佛的，你是用念佛法门的哦，所以你的心如果不在那个佛号，你怎样会把那个佛号念得很清楚呢？你的心都不在呀、啊，你的心可能不知道去到哪里，去到过去的东西，想到过去的东西，想到未来的东西，所以你的心根本都没有活在当下吗？
所以你所关的所有的目标，你肯定没有办法关得很清楚的，没有办法的。关呼吸也好，关腹部盆腔以收拾也好，或者是你在念佛号也好，你是没有办法把它做得很好的。你的心哦，要做那个目标做得稳稳定定的，是不可能的，不可能的。所以你必须一直要很精进努力的，一直训练你的心，一直训练人心，一直给他习惯去做那一个目标。所以，如果你是念佛号的，所以你一直训练你的心去做那个佛号，一直训练、训练、训练、训练到他有一天他就很习惯了，他就很，你的心就很习惯去做那个目标。所以你的心可以抓住那个目标的时候，各位那时候呢，你的心开始沉下来了，所以你的想就比较少了。所以，如果你观呼吸也好，所以你一直要训练，一直训练、训练你的心去观呼吸、观呼吸。真的有一天，你可以感觉到，哎，你的心，哎，真的是可以自这么个观呼吸，很自然的，你会很清楚看到你的心只在呼吸那边，一直关注，所以你会感觉到你的心呢开始没有东想西想了，没有跑来跑去了。所以当你的心开始沉下来的时候，你的心可以专注在一个目标的时候，各位，你会有另外一个东西给你去感觉是什么？你过去所造的所有的行为，你过去所看过的所有的事物，种种的东西呢，它就会开始浮出来了，它就会开始浮出来了。所以可能你过去曾经看过什么神啊、观音、佛像，那时候它就会浮出来了，或者是你曾经看过某一个人。它就会浮出来了，或者是说你曾经去过某一个国家，那些景色，你所看到的那些风景，它自然而然它就会浮出来给你看了，听懂吗？这个是你的心已经开始稳定的时候，沉下来的时候，没有想东想西，那时候呢，你过去的东西，你所做的那些行为，善与恶呢，全部都会浮出来。所以各位，我只能跟你说。我们的眼睛呢，就好像录影机这样。录影机听懂吗？把所有我们看过的东西全部收在我们的脑袋里，我们说心里面了。它不是没有那么，各位，它会再给你重看的那么，所以我们会看到我们过去所造的那些恶业的那么。我可以看到我过去还没有学佛的时候所造的那些不好的业的那么。我曾经骂我父母亲的，我曾经骂我母亲骂到哭，他浮出来给我看到，浮出来，你知道吗？很多年了，小十多岁的时候，我一看到，哎呦，我骂我母亲骂到哭，我一看到我去捉鱼，我看到我去杀那些田鸡，我看到我打蚊子。然后呢，我参加很多神庙，我看到了很多那些神，我看到那些神全部浮出来。所以，如果我们没有了解我们为什么要禅修的时候，所以当某一尊神或者是某一尊菩萨、某一尊佛像出现在我们脑海的时候呢？我们以为哇，我们的境界很高了咯，哇，我可以修到佛，看到佛，看到神，看到佛公，看到关公，看到大圣也有。我们会认为，懂吗？我们会认为我们的境界已经很高了，你知道吗？所以我们就开始执着那个相了，你知道吗？那时候我们开始哇，我可以看到这个相了，你知道吗？哇，我就要了咯，每次静坐我就想。那尊大悲公，你一想他就来了，一想他就来了，或者是说你看到某一尊佛的时候，你一想那个佛他就出现，一想那个佛他就出现了。所以如果我们没有真见，我们对佛法没有了解的话，我们会把它当真哦，当真。然后当真的时候呢，各位，我们的心里面呢，又开始会跟他沟通了，知道吗？我们开始，我们内心啊，会跟那个相啊开始去沟通了，知道吗？
所以沟通的时候呢，慢慢，哎，你感觉其实呢，你感觉哎呦那个神哦，那个伯公啊，或者是那个佛，哎，他会跟我们讲话的，你知道吗？你感觉哎呦，他好像在跟我讲话。其实这个是什么的？其实我们两个心在讲话，你知道吗？各位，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修坐禅修到那个境界啦。哦，你可以观到说，你的心两个心会在讲话的嘛？你一看着，哎，两个心会在讲话的，你知道吗？会在讲话，比如说啊，通 ，OK， 比如说我做到通了嘛，通了 ，OK， 哇，我通了。然后呢，我一看到一个心叫我，哇，要放脚，哇，要放脚，听懂吗？然后呢，又有一个心叫我说不放，不放，要忍。所以你会看到两个心在。好像在交流，你知道吗？一个说放脚，一个说不要放，一个只是要放，不要放，你知道吗？你看到你的两个心在讲话，你知道吗？所以曼德斯瓦诺他在讲这个问题的时候，他说有一些人呢，他就是看到某一个不公像出现在他的脑海里，他以为他修行的很高的境界可以看到神，你知道吗？哇，他就很高兴了咯，所以每次他静坐哦，他就开始。想那个不公出来，一想他就出现不久后呢，他就开始讲话了，跟他讲话了，哎，真的可以讲话哦，听懂吗？所以如果你是外人的话啦，你是外面的人，你一看这么我爸爸时常在房间里面静坐，这怎么会有声音的？这么我爸爸时常一个人静坐的时候，为什么自己会讲话的？因为他外人看不到的嘛，他的孩子啊什么都看不到，他爸爸已经看到他不公了嘛，大不公了吗？所以其实他在讲话的时候，他是跟那个大不公讲话，其实不是，那个是假的，是他里面内心里面呢显现出来，而且这个大不公呢是他过去他看过的，不知道在什么神庙他看过的，所以他佛起来了，佛起来的时候他以为是真神哦，所以他很高兴。到最后呢，每一次静坐呢，他就去沟通哦，去讲话啊，这种人就是走火了咯，各位啊，这种人就是走火了。走火了，哦，那时你劝他讲啊，他不听你的，因为他已经认为他高高在上了嘛，厉害了，我讲厉害，我接先夸就安公，我也唱安公公话了，哇，老伟，其实他已经走火了咯，啊，这个就是走火了，因为他不懂啊，听懂啊？但是对我们了解佛法的人，我们修行，我们不是要看这些东西的吗？即使给我们看到，我们还是不要去执着它们，对吧？因为它是一个假象，而且这些假象出现是因为我们过去我们所看过的，它就浮现出来。我们没有看过的，它是不会浮现。可能有一些人他会跟曼爹讲，曼爹，我看过那个东西，那个景色好像不知道在哪里看过，懂吗？我问他你有去哪里吗这一生，他说没有。这个呢，这种有一些像，各位，我们在静坐时有一些像哦，它浮现出来哦，这种的像呢，它是跟我们过去世所看到的有关系哦。所以我们过去世所看到的东西哦，各位你不要以为它已经没有了，你不要以为说我们这一生做死了下一生它没有带过去，它还是有再带过去的哦。过去我们所看过的东西，听懂吗？它还是延续下一生的。但是如果我们没有静坐的话呢，我们是看不到的，很多东西我们不能看到的，我们也不能了解的。所以你有静坐的时候，你的心很静的时候呢，很多很多东西你会感觉到，所以你必须要有正见，所以你必须要有导师在盖住你，就是这样咯。所以如果你自己蛮修狭练，你肯定是走火的啦。所以刚才那个佛友他讲的也是没有错啦，他讲的是没有错。如果你自己独自一个人修禅，如果你没有了解，没有正见，没有佛法的话，又没有禅师导师哦引导你的话呢，你肯定会走火入魔的。我也没有排斥，但是像我们这样，我们了解怎样修，而且我们也很清楚我们修禅的目的是为了什么，所以不管我们在哪里修，我们不会走火的，我们不会走火。即使今天我真的做了，我看到
佛像出来了，看到观音像出来，看到大悲公像，看到一碗大地出现，我也会去执着它的，因为在我的心里面我知道这些都是不是真实的东西嘛。所以在我修这个瑜巴山那禅的时候，内观禅修法的时候呢，我们的导师一直在提醒我们，一直在提醒我们什么呢？ Seeing as seeing 啊，英文讲 Seeing as seeing， 看到就是看到啊，就是这样罢了。所以当你看到某一个东西，某一个境界，看到某一样东西的时候，你只是看到它就会不见了的。如果你所看到的那个目标它没有办法离开你的话呢，就是因为你的心已经捉住它了，你没有放。所以呢，你这种的人哦，没有放捉住那个相的话呢，各位，我只能跟你说很危险。我不知道什么时候呢你会甩掉我不知道。所以呢，你要有导师就是这样咯啊。所以为什么我之前我一直有提醒大家，你们有修禅啊，你如果跟那个导师你有问题，你必须要去找他。 OK， 所以你必须要确定你现在在修这个在修你所修的禅是跟谁学，你必须要很清楚。因为在禅修里面呢会有很多问题你完全不能了解的，如果没有导师哦，然后呢你不知道，所以呢很多时候呢你被卡住在那边。所以导师很重要的咯，导师很重要的咯。但是如果你是跟其他的出家人，或者是你跟某一个导师学禅有什么问题，你找他，不要找我。我先跟大家声明啊，因为我不知道那个导师教你的禅修法是什么，我不知道。因为在我们佛教里面呢有很多种禅修法门的，所以我不知道你修是什么法门，我不知道。所以如果你有跟某一个导师在学哦，你最好有什么问题你去找回他，直接回去找他啊。如果你不是跟我学，你不要找我，因为我不知道你学的法门是什么，因为每一个法门哦所经历的不一样啊，所看到的东西不一样的，所以不是每一个导师教的方法是一样的，不一样。我所跟的导师学的是内观禅，所以我就在这方面我比较精通。内观禅修法呢，你要记住一句话，就是说所有的目标你看到就看到，听到就听到，就是这样罢了。触到就触到，想就想，想到就想到，就这样罢了啊。所以英文讲看到就是 seeing as seeing， OK， 听到呢 hearing as hearing， 嗅到呢 smelling as smelling，触到呢味觉 testing as testing 啊，就是这样罢了，就是这样罢了。所以修内观禅修法呢，它主要的是什么？训练我们的心呢，只是知道当下的那个感触，就像我们现在看到就是看到，听到就是听到，嗅到就是嗅到，尝到就是尝到，触到就是触到，没有了，过了。所以我们习惯修所以我们习惯用这种法门来修的时候呢，所以我们看到很多那些我们所看不顺眼的、哦、OK， 我们所看到的包括人的行为啊，包括很多东西啦，我们看不顺眼的时候呢，我们只是说看到
看到，就是这样罢了，听懂吗？那么我们听到也是听到罢了。那你只是保持那个心，活在当下，听到。OK， 那个因缘过了，就没有问题了。所以我们没有去找相，我们的心没有去找那个相。我们会有苦恼，会有烦恼，是因为我们去找那个相，去执着那个声音，所以我们会产生苦，就是因为这样了，清楚吗？所以各位，我们的这个贪嗔痴，我们所有的善心，所有的不善心，它在什么因缘条件之下它会生起来呢？就是因为我们六根触到外尘。我们的六根触到外尘的时候呢，它就浮起来了。所以在十恩缘里面，在十恩缘里面讲的是什么呢？触受爱，六根嘛，哦，名色，然后六根触嘛，哦，我们六根触，因为我们有六根嘛 ，OK， 我们有六根呐、啊，哦，眼耳鼻舌身意嘛。哦，然后呢，我们眼睛一张开，我们一定要看到的嘛。我们耳朵一张开，我们就要听到声音的。然后我们鼻子，然后舌头，然后身体，然后心，心里面想的那个目标。你逃不过的。所以如果你没有禅修，你的内心还是充满着种种的污染的话呢，各位，不管你去到哪里呢，你都不会很快乐的，都不会很快乐的。所以呢，苦就是将来。为什么一个人，比如说一个人被人骂，哦，他这个人呢没有问题 ，OK， 另外一个人被人骂，为什么他有问题？啊，这边就是同样，比如说我们今天，哦。我们今天下午我们出去啊，我们大家一起遇到这个大太阳很热的天气啊，我们做一个比喻，我不要拿人，等一下人家又说我讲的，我拿天气来做一个比喻。所以现在我们今天出去，现在出去哇，大热天，很热，太阳很热 ，OK。那么对我们禅修者来说，我们懂得怎么修，然后我们出去。我们也是面对啊，我们一样的面对大太阳，但是我们还 OK 的。那时候呢，我们要做的是什么？我们内心只是观热罢了啊，因为我们被太阳晒嘛，所以我们知道热，所以在我们内心里面只有热，所以我们只是观那个感受，那个热罢了。所以我们也没有去烦恼啊，我们也没有去埋怨，没有，所以我们内心是还是很平静的。我们内心还是很平静的，所以我们虽然面对大热天，大太阳在晒我们的时候，哇 ，OK， 我们还 OK 的。但是对一个人他们的禅修不好，或者是完全没有禅修的话呢，那时他的心不只是热，你知道吗？他的嗔火也跟着起来，你知道吗？他的嗔心也浮起来，你知道吗？听懂吗？为什么？因为他触嘛，触了就有那个感受嘛 ，OK。因为我们有六根嘛 ，OK， 有六根，所以我们触到外缘，所以那个感受就升起来。而且我们今天被太阳晒嘛，所以大热天，所以我们所触到的那个啊，那个感受是什么？是热，热的感受是不爽嘛，对不对？因为有那个感受，所以我们嗔心就开始浮起来了咯，对吧？我们嗔心一浮起来，那时候呢？我们又不会去主宰它，我们就不会去控制它，所以我们就开始要埋怨了咯，开始要讲东讲西，讲有的讲没有，开始天空被骂了咯，太阳被骂了咯，无端端就这样被人骂，听懂吗？啊，但是呢，这些东西呢，这些太阳啊、天空啊，被人骂也是 OK 的啊，他也听不到你在骂他，那时候谁被燃烧？自己被燃烧，他不只是被这个太阳。大热天在燃烧他的肉体，他的内心，因为他起嗔心嘛，他不爽啊，所以呢，他就一直在身心都在燃烧，所以你说他苦吗？
苦，很苦。所以他刚，当他开始一骂起来，一埋怨起来，那时他又没有口德了。各位，你不要以为你骂天骂骂那些那骂太阳啊，骂天公啊，你不要以为没有业的嘛，你犯了你那个口德了，那么你第四条戒你犯了，那么没有口德了，那么，而且你越骂呢，你的这个嗔心的力量越来越加强，越来越强喽。所以只要你一触到热，你就开始发脾气。很多人现在是这样吗？一热他就开始顶不了，一热开始跳了。为什么这样？因为他的那个嗔心的力量，哦，对那个目标呢，已经有很强的力量了。所以他一触到罢了，他就马上就不爽了，马上就不舒服了。OK。清楚吗？然后呢，你将骂出来，那么你就起了嘛，触受爱那个嗔心升起来了，然后你去起嘛，你去起 attachment grasping，你一 grasping，你一起，那你的生死轮回又继续了，你又加强你的这个恶业了。你就加强你的恶业了，所以生死轮回没完没了，你的生死轮回不能了，因为每一时刻，我们不懂得怎么修的时候，哦，我们是一直在加强我们这些恶业嘛，我们一直在加强我们的这个污染的心的力量，所以呢，我们几时才能解脱呢？无了期啦，无了期，所以没有办法了。所以，如果我们现在这一生，我们不开始去把这些恶的这些新的力量去消减的话，各位，我们死的时候呢，我们还是带着同样的这个心去投生，那么呢，带着同样的这个污染的心去投生，在下一生的话，不管你是做什么，在哪一道投生的话呢，你也是还是被这个污染心呢在燃烧着你。所以没完没了的，所以污染心一燃烧着我们，控制我们，我们又再重新造业，所以一直在这造这些恶的业，所以呢，我们的生死呢没完没了的，苦吗？苦，很可怕的，不会修的人很可怕。OK，今生我们不喜欢的人、讨厌的人，如果我说我原谅他们了，不憎恨他们了，那么未来世还会有恶的因吗？还会相见吗？会相见。还是会相见，但是呢，你相见的时候呢，你就不会跟他有那个不好的缘，听懂吧？因为你已经跟他的那个恶的缘呢，已经解开了。我们中国人有一句话说，冤可解不可戒嘛，对不对？冤可解不可戒，所以为什么我们了解了这个道理的时候，我们了解我们做错了，所以我们为什么要向对方去忏悔？你今天你做错，你不是向找师父忏悔，你不是找佛像忏悔的嘛？你是去找那个人，你得罪的，你伤害过的，你去找他去忏悔。为什么你要向他忏悔？因为他，你会得到他的宽恕，你会得到他的原谅。当你得到他的原谅，得到他的宽恕的时候呢，你跟他的那个恶的缘呢，就开始就解开了。但是并不是说你不会跟他再相见，因为你们两个的缘呢，已经生死很多事都会相见，未来世还会相见的，未来世还会相见，除非你们两个解脱，你们两个已经得到解脱，进入无生无死的境界，OK，你们的缘就了了。但是只要你还继续在生死轮回里面，哦，不管你是借的什么缘也好，善的也好，恶的也好，你的来生还会相见。但是如果你现在跟他解开这个不好的缘，那么下一生、未来世你们相见的时候呢，就不是仇人喽，就不是冤亲债主喽，反而是好朋友啊，还是亲戚喽。道理就是这么简单哦，听懂吗？不是原谅他了，不憎恨他了，未来世就不会见面，还是会见面。但是，哦，
见面的时候都是好的咯。所以你现在跟我借的恶缘，或者是我跟你借的恶缘，我们下一生见面的时候，我们就是冤亲债主咯。所以下一生我们见面的时候啊，就很苦哦，因为我们的那个恶的缘没有解开啊。所以如果你有去看这个《法纪经故事记》的话，哦，如果你有去看《法纪经故事记》的话呢，你会看到有这样的典故咯，有这样的典故。OK， 应该是在《法纪经》第四纪啊，如果没有错的话了，哦，没有错的话，第五纪。啊，第五季 ，OK， 好，等一下下播了以后呢，你去看《法纪经》第五季，啊，第五季，哦，佛陀有提到这个典故，哦，他们过去世就是造了不好的因缘，啊，借了很多很多不好的恶缘，所以呢，很多事他们一直在搞对立，而且呢，他们不只是用人的身体来搞对立。甚至呢，他们堕入畜生道，两个都一起堕入畜生道，也是搞对立啊，做了畜生，不同的畜生，但是还会相遇，相遇的时候呢，还是你刺我，我刺你咯，你攻击我，我攻击你啊。那个故事很有意思啦，所以你们哦可以去看这个故事，去看这个故事哦。两个人所造的恶缘，然后呢，很多事都是在见面，有时用人的身体，有时用畜生的身体来见面，一见面呢，就是搞对立的。所以各位，今天如果你今天遇到你的亲人还是谁啊，儿女啊，父母还是太太丈夫啊，哦，只要你所认识的任何一个人，你接触他的时候，他一直跟你搞对立的话，各位你跟他的缘是恶的缘，这个是一定是你过去是跟他借的恶的缘，所以这一生你们见面咯，所以你们一见面的时候你就痛苦咯，所以生死轮回就是这样惨咯，很酷啊，很酷，很残酷，就是这样，自己的亲人，但是他是我们的冤亲债主，为什么会变成我们的冤亲债主呢？因为我们过去跟他借的不好的缘，听懂吗？我们没有解开这个恶缘啊，啊，如果我们懂得这个道理，我们有佛法了，所以我们可以找他去忏悔，跟他去忏悔。啊，我们跟他一忏悔，他一接受，连 OK 咯，那你们两个的缘就变成好了。那么下一世、未来世，你们在用不同的肉体见面的时候呢，就不会搞对立，就不会说你折磨我，我折磨你哦。啊，所以就好像天界的众生这样咯，你给我快乐，我给你快乐咯，所以大家一起在天堂天界那边快乐咯。啊，所以不然的话，你就堕入阿修罗道，堕入阿修罗道咯，啊，互相搞对立，互相残杀，就是这样。这种的，这些就是佛陀为什么一直要鼓励我们要修行，要把我们的恶的心灭除，就是这样。重点就是在这边。哦，所以就是要通过禅修才有办法把我们恶的心灭除啊，不然怎样灭？各位，如果我们没有通过禅修的话，我们的恶的心、邪恶的心、污染的心，怎么才能被灭除掉呢？有什么办法吗？没有，据我所知是没有，只有通过禅修法罢了。所以为什么在我们的这个南传的教法里面，为什么这个禅修，哦，为什么这么重要？为什么这么重要？因为他这种的善法实实在在，他可以协助到我们呢，可以脱离这个生死轮回的。不然的话，佛陀不会这么强调，一定要我们精进努力去修这个禅修善法。那你们不了解就没有办法了，了解的就一直找借口说不要修，那谁能帮你呢？你都没有用这种禅修善法来给你自己灭掉你的这些不好的心、不善的心、污染的心，那么谁可以帮你？谁能帮你？没有人帮你的。所以你面对这个死亡的时候啊，你就知道了，那到最后苦的就是你自己。所以呢，在我们的原始的教法里面，哦，这个禅修教法、禅修善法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
所以我们不管怎么样，我们还是要抽出我们的一些时间来，再给自己去修这个禅修善法。不要我们24小时呢，全部都是花在享受啊，花在给我们的家人啊，给我们的事业啊，清楚吗？因为我们都知道，我们如果只是把我们所有这一辈子的所有的光阴花在给我们的事业、给我们的家业的话，各位到最后呢，是一场空，到最后是一场空，你什么都带不走。有了，你的最多你的儿女给你哭哭啼啼喽，给你做功德回向罢了喽。但是你自己呢？你自己哦。临终的时候，你是带着你的这些业，你没有去修这个业善业哦。他们知道吗？家里人不知道的，儿女不知道的，所以我们还是要想尽办法安排时间给我们自己去修这个善业，修这个善业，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是很重要的，我们是要靠他的嘛。靠他往生善道的，知道吗？靠他解脱的，知道吗？这种的善法，我们没有他，我们不能解脱的，知道吗？没有他，我们没有办法在下一生去往生善道的话，我们没有办法往生善道的，知道吗？所以，我们只有一直靠拜啊，靠什么什么，各位，他没有办法协助我们，听懂吗？往生善道，得到解脱，没有办法的，知道吗？所以在经典里面呢，我上个星期也是有跟大家讲到，OK，佛陀将要入灭的时候，这个故事我继续今晚。哇，时间，我讲课的时间过得好像很快这样。哎呀，我希望说可以讲完了今晚这个故事。然后呢，在上个星期呢，我也是有跟大家分享说，这个是佛陀在入灭的时候。然后佛陀宣布说他要离开这个世间了，所以那些还没有证阿罗汉果的那些出家人呢，他们也是听到非常的伤心，哦，不知道要怎么做，所以从这边我们也可以看到咯，从这个典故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对一个还没有得到圣者的境界的人，尤其是4果罗汉的圣者，他们也是好像我们普通这样的，当我们某一样东西将感觉到将要逝去、将要离开我们的时候呢，哦，我们会有情绪啊，我们会很伤心，哦，这个是对一般的人来说，因为我们还没有修到很好的境界、很高的境界，所以今天如果你问我，曼天，你修到什么境界了啊？你解脱了没有啊？我只能跟你说，如果我修到四果罗汉的话呢，我就解脱了。啊，如果我还没有修到四果罗汉的话呢，我就还没有解脱。那我只能跟你这么讲，啊，我不能给你一个答案，我也不能很明白的告诉你我已经修到什么境界，我不能讲，我只能给你知道的啊。如果我还没有修到四果罗汉境界，我还没解脱。啊，如果我修到了，我就解脱了。啊，就是这样，我只能给你一个答案，听懂吗？啊，所以呢，今天呢，我们看到从经典里面，我们有看到，哎，怎么出家人？哦，撕掉某一样东西，撕掉某一个他的偶像，他的导师，为什么还会伤心的呢？哦，原来还没有解脱啊！原来呢，还有很多这些执着心啊，这些不善的心啊，看不开的心啊，放不下的心啊，所以呢，他还会有那些情绪，他还会被情绪控制哦，所以这个很正常的咯，听懂吗？所以如果你们修，如果你们修行，修到说你撕掉某一个东西，或者是撕掉某一个亲人，你没有这么伤心，你还看得开哦，各位你就应该是不错的啦，你的修行。所以这个重点就是在这边咯，听懂吗？你说你学佛学了很久了吗？哇，佛法也听了很多了吗？对不对？啊，听曼天的课也听了1年多啦，哦。在佛教入佛门已经很多年了吗？布施也是布施得很厉害了吗？对不对？但是如果有一天
你的最亲的人啊，不管是谁，丈夫也好，太太也好，儿女也好，哦，你最心爱的人、最亲的人离开了以后，你还会伤心吗？啊，你还会伤心吗？如果你还会很伤心的话，那就证明说你还没有修到很高的境界咯。我这边有一个佛友，啊，真的，他真的，他可以面对哦，哦，真的，我不知道他修到什么境界了，他真的可以面对哦，他的一个孩子发生意外死亡，啊，养了40多岁，他的孩子，他在他的家里呢，他只有一个男孩，啊，他有4个孩子，其他3个是女的。然后呢，他唯一的一个男孩啊，男的孩子发生意外死掉，哦，他只是开始的时候他有点伤心，啊，他的伤心啊，不会说伤心到哇，连布施也不来，连课也不来上，连佛门也不来了，没有，哦，虽然他失掉他的那个儿子，哦，他是我一个非常扶持我的一个信徒来的。还好咯，他的儿子还没有发生意外的时候呢，哦，他有听我的课，啊，他有了解佛法，所以就是因为他有听我的课，让他的智慧产生了，让他了解人生是怎样的，所以呢，当他面对他儿子往生的时候呢，他还可以接受咯，他还可以接受。肯定啦，头几天他肯定伤心嘛，因为他还不是阿罗汉嘛，对吗？没有伤心是假的啦，但是他那种的伤心呢，不会伤心到说，改教喽，不会伤心到说，不信佛不信三宝，没有喽，没有。他的儿子往生的时候呢，他也是继续来做早餐供养喽，他没有停喽，他还是继续做早餐供养。还继续来做参加我的这个禅修班，来继续来上课咯。哦，他没有，他直接跟我们说，门弟，这些我们知道，我了解了，都是无常的。啊，所以你看哦，一个在家人可以修到这样的境界哦，哇，我真的是很佩服他咯。这样的佛教徒啦，我没有白教咯。我没有白度他喽，所以让他真的是面对人生最痛的东西的时候呢，他就是可以看，他可以跳过。各位，白头人送黑头人的那种的感觉是非常的痛的，是不是？我们的父母往生呢，可能没有这么痛的嘛，可能应该没有这么伤心喽。而父母呢，失掉儿子，哦，儿女往生哦，父母的那个痛啊，比我们做儿女的失掉父母的痛更加痛啊！我相信啦，因为我不知道啦，我没有做过父母，失掉儿女的那个痛啊，是没有办法形容的，只有做父母亲的比较知道，哦，他只要知道，清楚吗？所以我看到他这个佛友哦，哇！我真的是佩服他，所以让我了解到佛法真的很好用，佛法可以真的疏解他的那个伤心的东伤心的啊、呃、那个伤那个伤心的事情。哦，换做如果一个人对佛法不了解、不稳定的话，哦，他可能改教了喽。因为在我们一般人的观念里面呢，我们会认为说，我们来佛寺，我们来拜佛，我们来念经，我们来行善，三宝会保佑我们，啊，会保佑我们呐、啊，家家大阖家平安，顺顺利利，无灾无难啊！我们都是抱着这样的观念，一般上我们都会带着那种的观念哇、啊，我们来念经，我们拜佛，什么什么啦，我们以为说我们全家都会平平安安、快快乐乐，但是各位，我们忘了。这些都是我们的业，跟我们的业有关系，跟三宝没有关系，跟佛寺没有关系，是跟我们本身的业有关系。
所以我时常讲咯，各位，我时常提醒你们大家咯。哦，我们虽然是信佛，我们虽然是学佛，虽然我们来佛寺，我们来做很多善事，并不代表我们一生里面我们会平平安安、顺顺利利咯。这一点你们大家要记得，同伴。啊，我们的生命会遭受问题，我们生命会遇到一些不好的事件发生，这个会跟我们的业有关系，知道吗？不是说我们拜拜佛，我们念念经啊，包括我们出家人，你不要以为我们会一生平安的嘛，顺顺利利活到100岁，活到120岁呢，不可能的，不可能的，我们会有那个业，我们那个业啊。还没有浮起来，我们就说哇，佛作灵啊，三波灵啊。我们业一浮起来啊，灵不灵呢？所以很多人不懂这个道理啊，遇到问题的时候啊，跑掉了咯，去信其他的宗教了，改教了咯。无影诶，三波讲骗我，还讲做好贪好啊！你看我丢书啊，我惊鬼神，丢 accident，无保庇，三波无来。哎呀，无用啦，咪相信了啦，哦，去相信啊，去相信，我还没阳光好啦，啊，改造了咯，这种的人就是没有佛法了，遇到逆缘也不信了，听懂吗？智慧不够嘛，了解佛法不够啊，所以各位，我们进入这个佛门呢。最主要就是说，让我们修我们的这个行，修行的时候，修到，哦，我们遇到逆缘的时候，我们可以接受，不需要去悲伤的啦。苦是苦一阵子就好了啦，不是说不给你苦，苦一苦就好了啊，不要太久啊。所以我就跟你讲了，像我们呢，我们也是有遇到逆缘的时候，我们会苦，但是我们苦一下子可能。几小时啊，或者是一天啊，或者是2天，OK 了，就没事了。啊，我们不会苦很久的，我们会苦，但是我们不会苦很久的。啊，我们会，尤其是我们会懂得禅修，我们苦一下子就过了的。我曾经也是被人骂过啊，我也是被信徒骂，骂我 OK 的，当时那时候他骂我的时候，我就有点不舒服罢了。过后 OK 的，没有事情了，一下子我就没有去在乎他了。啊，这个就是有时就证明说，哎，我自己看到，哎，我的修行还不错嘞。所以，当我们遇到逆缘的时候，各位，那个才是真正的给我们看到我们修行的程度到哪里。啊，那时候真的是把我们的功夫显现出来，可以给你知道，哎，你有没有拜，所以没有拜邪佛咯。如果你遇到逆缘的时候啊，你 OK 的话，你就没有拜邪佛啦。对啊，像我们穿袈裟的人，遇到逆缘的时候，哎，OK 的，一下子就过了。我认为说，哎，我这件袈裟没有白穿哦，没有白穿哦，还可以给我面对这个逆缘的时候啊，哇，我还可以 OK 的，我也不会想到记恨他，我也不会想到去报复他，没有了，完全没有那个心了，被他骂了就 OK 了，静静了，算了，哎，过后就没有事情了。哎，给我看到，哎，我的修行还不错啊。所以我相信啦，如果修到阿罗汉境界的时候，哇，真的是如如不动啊！真的，你的心真正如如不动。我们现在都可以多多少少，我们都可以感觉到了。各位，多多少少我们都可以感觉到我们的心哦，不会被外境摇动的嘛，会摇啦，一下子罢了，OK 了。哇，如果我们真的修到圣者境界的时候，哇，真的是如如不动了。哦，真的，修到最后最高的境界是如如不动啊，大风吹不动，哇，不得了，大风吹不动啊，开玩笑啊，已经是圣者的境界了。我们呢还会动，但是动多久，动到怎样呢？就是看我们个人了，听懂吗？所以很重要的各位，所以禅修法是很重要的。讲到最后，我还是鼓励你们哦，要注意，要精进一点呐，哦，精进一点，OK。哇，笑！时间太快了，各位。哦，我今天就讲到这边了。哦，所以就没有办法把这个故事跟你们分享。哦，到终点了，所以不用紧，我们有的是时间，我们可以留作下一个直播。
再继续跟大家分享。OK，所以今晚我就讲到这边。所以我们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再继续来许愿，然后呢来回向。所以我们在这个时间呢，我们再做多一件善事。OK，所以大家现在以一颗清晨的心，一起来发愿跟回向。OK。伊达咪达曼萨瓦南阿萨瓦卡亚瓦罕霍多，以我闻法之功德，使我灭除心中诸烦恼。伊达咪悉朗玛嘎巴拉亚那萨巴赞哟霍多，以我受戒之功德，使我获得道果的智慧。伊达咪布央利巴那萨巴赞哟霍多，以我一切善行之功德，使我证得涅槃得安乐。伊米那布尼亚嘎米那玛比巴拉萨玛嘎波萨旦萨玛嘎波霍多亚瓦迪巴那巴迪亚，以我一切善行之行为，愿我永远不遇愚之人，常遇善之事，直到体证涅槃。伊玛诺布尼亚巴冈萨巴萨达南迪玛，愿我们所得的功德回向于一切众生。萨贝萨达苏基昏都，愿一切众生常住以安乐。伊达米亚蒂南呼都苏基达昏都尼亚达哟，伊达诺亚蒂南呼都苏基达昏都尼亚达哟。伊达摩耶帝南呼多苏吉达昏多耶达哟，伊达瓦达扎阿弥三巴达布尼亚三巴达，萨比迪瓦萨比萨达萨比布达阿耨不耽多萨巴三巴帝悉帝呀，以此获得及累积的功德，回向于父母亲属、往生亲属、冤亲债主。一切天神，一切众生，一切非见众生，一切生物，愿他们共同来分享我的功德，愿他们永远欢喜这一切的成就。沙嘟沙嘟沙嘟。接下来呢，我们来一起礼敬三宝、父母和导师。伊玛雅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亚不当不杰米。礼敬佛陀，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趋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雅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亚达玛不杰米。礼敬达摩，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趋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雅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亚三甘不杰米。礼敬僧伽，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趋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雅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亚玛达毗多南不杰米。礼敬父母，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趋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雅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亚阿迦利亚南不杰米。礼敬导师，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趋向涅槃。礼敬一拜。接下来呢，曼迪来给你们一个祝福，请接受曼迪的祝福。萨比迪欧比瓦赞多萨巴鲁格比达萨多玛迪巴瓦万达拉哟，苏吉尼卡尤格巴瓦阿比瓦达那西迪萨尼赞。摩达巴扎依诺扎达罗达玛瓦坦迪阿尤万诺尔苏康巴拉巴瓦图萨巴曼嘎朗拉坎图萨巴迪瓦达萨巴布达诺巴维纳萨达舍迪巴万多迪巴瓦图萨巴曼嘎朗拉坎图萨巴迪瓦达萨巴达玛诺巴维达萨达舍迪巴万多迪巴瓦图萨巴曼嘎朗拉坎图萨巴迪瓦达萨巴善卡努巴维纳萨达舍迪巴万多迪。
萨鲁萨鲁萨鲁。OK，各位佛友啊，大家曼德要跟大家说声晚安了。所以还没有说声晚安之前呢，曼德再次感恩你们大家今晚抽出你们的宝贵的时间来看我的这个直播和佛法分享，也无形中呢也给力支持我，让我呢还有这个心呢继续给大家在这个脸书开直播与大家分享佛法。所以曼德呢就将曼德今晚所累积到的这个弘法利生的功德与你们大家分享。愿我所累积到的功德呢，协助你们呢早日得到圣者的滋味，早日得到圣者的境界协助你们呢在修行方面呢没有障碍，愿你们早日得到解脱生死轮回的这个境界。所以在此呢，曼德要跟大家说声晚安了，所以我们大家下个直播再见，大家晚安。